10月9日天气概况：中国冷气锋面吹进台湾，东北季风持续增强，水汽集中在台湾东北角外海，随东北风向台湾移动，因此北部地区及东半部有不定时的局部阵雨，尤其是桃园以北的地区，还有东北部地区有较长时间的降雨。台湾中央气象署发布4县市豪大雨特报。今日的宜兰县山区有局部大雨或豪雨，基隆北海岸、宜兰、花莲地区及台北市、新北市山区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。中南部地区为多云到晴，午后需注意有局部短暂雷阵雨。气温受冷气锋面吹进台湾影响，早晚及清晨偏低温约24到26，北部22到29度，中部23到33度，南部24到34度，东部23到33度。目前小犬10级风力，在澳门西南100公里海域，向西南逐渐减弱中。15号台风布拉万10级风力，向西北较近关岛，并朝强度台风发展。这2个台风未来如何发展，需要密切观察，请继续锁定竹签星看气象，气象看竹签星所更新的每日天气概况。谢谢大家的支持与爱护。欢迎点赞、评论、关注台湾竹签星。